好 ，Hello， 大家。嗨。我叫维婷，曾维婷，今年22岁，然后我刚退伍，来了有活吧。然后今天很高兴来这边，我第一次来，所以我有点觉得陌生。希望如果我等下出丑，你们不要笑我。哦，对，然后因为我想说，场地没有说非常大，所以我想说我就直接表演，然后如果听不到就可能要往前一点点这样。好，那我今天带了两首歌，一首是快的，一首是慢的。然后这两首歌对我来说都有很特别的意义。那待会在我的简报中我会再跟各位提到。那我就废话不多说，我先表演好了。好，第一首歌曲叫做《裸贵吼》诶，不，这是一首台语歌曲，然后讲的是我大学的时候在外地念书的那个思乡的情怀。啊，好紧张哦！不要紧张，不要紧张。OK， 我们都不紧张。心光。
谢谢大家。我不知道，就是在座有没有，应该有一些可能听不懂台语，有吗？听不懂的举手，一个，真假的那么少，所以你们听得懂歌词哦？大概听得懂啊？真假的？我真的听不懂，大概就是讲，对嘛，就是那样子嘛，爸爸妈妈嘛，对啊。你现在在哪边读书？我现在在那个桃园的。中壢市的原治大学，然后我是南投人，所以很远，就是，所以我不常回家，对，就是我如果要回，就是我如果学校活动啊，谢谢，就是我学校活动啊，或者是什么什么的话，就常常都没有回家，然后爸妈会想念我，但是他们又不讲，就是爸妈都会这样子嘛，对不对？他们就不讲。对，然后那但是其实我自己也有时候也很驚，就是想念他们，但是我也不会讲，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对，那第二首歌曲带来的是这首歌叫做《酒醉》，酒醉，但是这个醉呢，我是取谐音的双关，是犯罪的那个罪。那这个写这个歌是我在18岁的那一年，我第一次喝醉之后的那个犯罪感受。我没有犯罪，我没有犯罪。就是因为我18岁之前，我都会觉得说，就我只要看到那个有人喝酒，然后发酒疯啊，然后就会觉得说，为什么要这样？就是你不能克制，你就不要喝啊，就是会有那种感觉。然后后来我就觉得说，我觉得不可能喝醉，结果殊不知18岁那一年，就因为一些原因被人家灌醉，然后。我就其实那个时候心里觉得，哎呀，怎么会这样？然后就写下这首歌曲，然后就希望大家会喜欢。为什么你会惊觉？
才不会一直上台这样蛮紧张。可以放，是现在放我的简报吗？对。好，那麻烦。我在今年的5月30号跟之前也来过焦点的一位小姐，算小姐吗？一位同学啦，她只大我1岁而已，所以其实也很年轻啦。她叫做郑双双，然后她，我先介绍她，我再回来介绍我自己。她其实非常厉害，她是唱，她的声音有点像 Adele， 对，然后。他之前也有参加过华人星光大道，就是他参加过很多比赛，然后也都有非常不错的成绩。然后，那我跟他认识，我待会会跟各位介绍这样。那我们在5月30号礼拜五会在华山，就是在台北的华山 Legacy 里面有一场演出。那这是一场很有意义的演出，待会再告诉大家。那我现在换介绍我自己。我刚刚说过了哦，我毕业于人资大学，然后虽然我念的是机械工程学，但是因为我非常喜欢音乐，所以我一直在音乐上面就是下了一些功夫。那我非常喜欢五月天，所以我从一开始就是我从国中的时候就开始学吉他，就是为了想要唱自己喜欢的歌手的歌曲这样。那之后后来发现说，哎，好像写歌并不难。就是几个简单的和弦就可以在哼旋律，好像就是一首歌这样，所以就开始自己摸索来弹吉他创作这样子。然后大二那一年，其实我不知道我有那样子的能力，就是说我一开始都是躲起来，然后自己写自己自爽的感觉这样子。然后后来是社团的学长姐，就是说啊，我们去比赛啊，去比赛这样。后来我大二那一年，就是到处去参加各大专院校的比赛。那我这边就只有列校园区的，对，就是校外的就是，例如说我还有参加中华电信的啊，或者是我们政府文件会办的，就是那个就没有写。我先写就是校园的，因为这对我来说意义非常重大。我第一个拿到的冠军就是四北教大师选奖那个，就我从来不知道原来我有表演的天分，所以我是在比赛中慢慢的建立起我对自己的音乐上的信心。然后第二个为什么用红色字28届政大金选奖，这个是金选奖，它已经到今年已经第31年了，所以它非常有历史，所以它在学校里面就是校园间也是很有指标性的比赛。那在那个比赛当中获得创作组的名次，基本上只要可以入围就已经非常了不起，因为可能是200多个，然后挑5个入围，对，所以非常有荣幸在那个比赛有获得名次。然后那是我当年的模样，有写有唱吗？有唱吗？有唱吗？对，就是我当年的模样。那当初我就是靠着刚刚第二首表演的那首《酒醉》来获得创作组的亚军，所以这首歌对我来说也是很有意思这样。然后为什么我要把28用红色呢？我现在来解释一下。28届那一年获得的名次，于是我到了金人奖的同学，他们就邀请我帮29届的金选奖创作一个主题曲。那一年叫做造反金选，那我就写一首歌叫做噪音的主题曲，然后带着我的朋友们，我的团上去表演。哦，中间就是我，啊，有很像吗？啊，也好像也没有，因为头发不一样了。那刚好那一年双双他参加金选奖的独唱组啊，拿到冠军，然后我们就是在那个地方是我们第一次就是碰面认识，在那个地方。所以金选奖也算是帮我们牵线，就是我觉得去金选奖很棒，是我可以认识好多音乐上的朋友，对，对，然后在接下来我要切到关于我的演唱会计划的部分。其实我这个演唱会的计划，它不是一个很简，就是单纯的说哦好，各位请麻烦买票来支持我的演出，然后就没有了。那这个计划其实是。
这计划 是一个公益的演出，我们这场演唱会的收益 全部会捐出去，捐给南投县家舞中心。为什么呢？因为在我小时候，那个时候921我也是小学而已嘛，那个时候921的时候，我 家里面其实蛮惨的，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家就变成低收入户。然后那个时候有位来自台北的小姐，她就透过南投县的家扶中心认养了我。那个时候学费啊，或是营养午餐啊，或是那个牛奶啊什么的，都是她帮我们支付的。然后这个是我拍，这个是那一年哦，那个时候你想想看，那个时候是一个哈电族哎，你们现在一定觉得这完全没什么，对，因为我们现在大家手机随便要查什么都有啊。可是那个年代是连 Nokia 3310都还没有出来的年代哦，是不是很厉害？所以那个时候哈电族蛮屌的。那个时候他就是。这是 他送给我的礼物，然后我到现在都还一直留着，就是他送我一个很可爱的卡通表跟一台哈电组，即便那台哈电组现在已经坏掉或是没有在用，我都是把他们就是收藏好好的这样。然后我那个时候我有告诉他说，我希望等我以后我有能力的时候，我也要跟你一样，对，所以我出来唱第一场的售票演出，我就希望我要履行我的承诺。我要帮助更多的人，然后我是透过和瑞友群众集资网站。那这个网站我可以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哈，就是我在网站上面提出了我的企划，然后还有回馈方式、目标这样，然后他们会替我帮我的专案上架。然后群众集资的阶段就是说，各位可以到那个网站上去支持我。那支持我之后，专案结束就是它为期两个月的时间，那两个月到期的时候，他会看你成功还是失败，就是看你的金额有没有到。那到了就是我去执行跟回馈，就是你们支持我，那我一定要回馈你们。然后如果失败的话，就是会退费给那些集资的群众。最后是去执行跟回馈这样。然后我的集资计划就是我跟双双一起办一场演唱会，然后演唱会里面除了门票的话，会制作一张纪念的 EP， 然后给来听演唱会的人可以带回去当成一个纪念品，然后会将就是收益都扣除成本，就是如同我刚刚说的捐出去这样子。然后其他回馈的方案就是说，如果你捐的，就是你除了门票的话，你额外有赞助一些金额的话，那我就是会可以说，例如说我替你刻制一首广告歌曲。或是我帮你作曲，就是例如说，我想要跟一个女孩子告白，你可以帮我写一首歌，没有问题，就交给我了。对，那我这边有一个很有趣的例子啊，就是我不知道时间够不够，因为这只有43秒，我很希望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我们先看一下好了，我们先看一下杨妈妈水饺，这也是我的作品，这是我大学的时候弄的。只能吃面吃的对我去过吃的假的是超大决心选择不由你一年都去我最好的吃的睡觉在这里让妈妈睡觉我心里不变不由新鲜变得色彩让妈妈睡觉做个温馨滋味最小我的睡觉连动画一并都会做哦，没有，那个不是我做的，那是我请同学帮忙的。现在很多会做动画，真的吗？哇，就是这是一个小故事，我可以很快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因为我们学校每年都会有毕业歌曲的甄选，然后刚好我大三那一年就有投稿上这样，然后后来那个水饺店的老板知道这件事情，他就说我去吃水饺的时候，他说：“哎，那个你要不要帮我们写电歌？我请你吃水饺吃到你毕业。”我说：“哈。”然后我以为他在开玩笑，我就
我就没有太认真的说，我说真的假的啊，就是不要开玩笑这样。后来我去吃了好几次，我每次去，他每次就跟我提。然后我最后我就跟他认真，我就说你是认真吗？他就说我一直都是认真的啊。我说对不起，我一直以为你不是认真的。后来我就真的做了，然后我就真的内用无限吃到毕业。对，所以这是一个以前的例子啊。对，所以我把它放到我可以回馈的里面。那以上是我再一次的集资计划跟我回馈方案，然后希望各位如果也五月三十号有空的话，也可以。就是我们可以上那个 Hereo 的网址非常简单 ，www.hereo， 就是 here， 就是在这边完成的意思 ，hereo.cc， 所以可以来就是赞助一下我的计划，然后一起来看我的演出，谢谢大家。